以如果说我躺平的话，狗全部压在我身上，我反而是很不舒服。对，压迫。对，那我如果靠着的话，基本上这一边狗它就不会靠在我身上，它就会靠在这个抱枕的另外一边。哦，所以就是会造成我比较好睡。那还有一点就是刚刚有提到，有些人可能出国等等嘛，所以如果说你在不是可以躺平的地方睡觉的时候，我会准备像这种颈枕。嗯，这种颈枕我就会准备。就放着坐着坐飞机，对。然后你有时候你可能到他饭店里面有那种软硬的两颗枕头交叠的时候，其实反有时候你在饭店这样睡其实是蛮好睡的，后面再叠你的枕头，那个带背起来。那如果真的太亮的时候呢，它有一个这个套子就可以把它拿起来，好可爱。线呢？线去哪里了？线呢？你就会变得非常好睡，就是它有加一个这个帽子的功能，就可以让你在睡觉的时候就比较安稳。那我不是讲说，如果我还没有睡着之前呢，我还是希望有一些微微的灯光，那个灯光不是刺眼的，像刚刚珍妮姐不是有带小夜灯吗？那如果说我今天开太大的灯，或者是说比较亮的话，我反而会睡不着。那有微微的灯光，我反而也会帮助我比较好入睡。所以我就找到这一个。这个叫做火树银花，火树银花。然后它很漂亮，是它有折射的功能，就是打开是这样子，哇，我看不看得到？亮度不会太亮。它如果在夜晚的时候，它是淡淡的发一颗一颗像星星的金色的光芒这样子，好有质感。它也会投射在上面，不会？不会，不过它里面都是镜子，所以你会发现它整个镜面投出来，这整个好像是一个小的星球的感觉。这个还好。对，这个还好。那你就是要黑黑的，你还点这个干嘛？没有，等我有睡意的时候，我就会把它关掉。那等你有睡意，你又爬起来，对啊，你爬起来关掉，你就醒了。我醒了。对啊，你就醒了。醒着。然后我也是这样，我也是这样子。不过他讲到重点，不许人家，不是这样。他讲到重点，有些人他有睡意的时候，他不许。不过他讲到一个重点，有些人有睡意的时候，是不是他起来做一件事，可能又睡不着了？不过我还好，我就是有睡意的时候，点着关掉，我要开始做。我多心了。他那个时候其实是这样关灯的，不是啦。因为像有些人他会听电视睡觉嘛，那有些人他可能一睡就直接睡着，电视都不关的。那我如果有听电视，我也会起来关掉，然后躺着有睡意就直接把它睡掉了。所以的状态是不太一样。之前夏雨欣有送我一个抱枕，因为他都知道我就是你知道单身很久，他就送我一个。背弯抱枕，男朋友抱枕，对，就可以这样靠，然后这边有个背弯，然后就晚安就睡了，是真的，真的很舒服，真的，对，他那个只是画一个手臂，手臂当枕头，那可以这样抱着，对，可以这样子睡的。不过像刚刚很多人讲到说，他睡觉的时候完全就是不能有一点点的光，但是又卡在一个。睡之前，比如说刚刚 Sam 讲的，睡之前又想要有一点的光，我觉得有一个推荐给大家是，也是朋友跟我讲的，就是呢，你可以拿一张卫生纸，哎，会看看嘛，吸鼻涕，不是，你就把它折成好长条状的这样子，是，然后你就放在眼睛上面，你睡觉的时候，你就放在眼睛上面这样，嗯。它这个用意其实就是因为我们有时候睡不着，是脑筋一直在想事情，对，它就你想事情之后，你眼睛就一直乱动，那你放在眼睛上之后呢？你就会想办法不要让它掉下来，所以你眼睛就不会一直这样。哦，是吗？就不会一直乱动。是这个原理啦。然后你慢慢的，你就会把你的就是不会想说，不会再去想生活的一些杂事，然后你的心情就会慢慢的静下来，会帮助睡眠。那跟同时，因为这样子的话，你很多的光线也可以遮住。但是戴眼罩，刚刚有些人又讲，他不喜欢有一个压迫的感觉，因为他有个松紧带。所以是轻轻的。卫生再证明，卫生纸从青少年陪伴到成年。青少年可能要快速三。生活中很高就是。生活中不可或缺。而且在床头一定要放一盒。对啊，每天要用不同新的，这样才卫生啊。对。有些人睡觉会打呼。会，像我爸睡觉打呼超大声，雷声，隔壁邻居都会听到。对，真的，真的。有没有什么方法？怎么办呢？我老公也是打呼很大声，所以每次我就在等待他睡着的时候打呼，他越大声我就等着，然后就可以踹他。哦，有这么一说，就是踹他一下，推他一下，然后他就换一个姿势就会好。拿枕头去闷你老公。谁会要这样？有这么一说，就是打呼的人，你不知道是捏住他的嘴巴还是鼻子，鼻子，就是以示警告，没有，所以你知道我踢他的时候就要踢一脚，然后他就会稍微小声，然后看他有时候会惊醒，因为我都不小心踢太大力，他会想干什么？我说没有，你好大声，你刚刚一直挤我，我没有位置，应该睡过去。哦，对，那个打呼其实是。蛮近的，可是自己打呼也不知道。没有，但我觉得，因为我自己不是打呼的人，但我真的觉得打呼的人应该要想一下办法。因为我曾经遇过的是，
我在当兵的时候，我们大家所有人就是一样是睡通铺，然后我们部队里面有一个人打呼，真的是全连都不用睡的，就是那种。可是它还不是规律，因为我觉得你日子久了，你规律的频率你可能会习惯。嗯，它是好像那种什么呼吸中止，对，它就是缺氧。会停没？他突然停住，我们所有人想说，在那活着吗？然后突然，有人在，对，有声音，有，在头有人，那梦里有什么东西卡住了？我爸就这样，我们超紧张的。对啊，我爸也是打呼很大声，我妈有一只耳朵就中听哎，因为我爸打呼很大声，但我妈一只耳朵中听啊，真的真的很严重。打呼好像很平常，就是很多人会打呼，我睡觉我会。